缅甸从2月1号起发生了军事政变，民众生活处在恐惧的状态，而气候变迁也让柬埔寨这一两年受到了四大不调的影响。上人在今天的志工早会呼吁，人人呢要时时的保持警惕，丰衣足食的我们要感恩，而平安的人更应该要和和互协，去造福，行善付出。水灾呀，风灾呀，干旱呐，极端气候呢，造成人的苦。丰衣足食的社会，人心动乱，啊，民与政府对立，所以造成了社会的商机低迷，所以变成了人的生活这些穷。总是心啊，人心很重要。天灾人祸啦，瘟疫啦，三行东西，所以苦不苦啊？这种苦难呐，我们反观自己，平安要珍惜。感恩过去的平安，人人呢，人心和和互协，让我们的社会祥和，丰衣足食，真的是呢，我们要感恩。平安的人，我们就是要知道，是大家的爱心能量汇合起来去帮助人，所以呢，我们造福有福平安，造福的就是付出给需要的人，我们到需要的人的地方去付出，